为什么那些成功拥有多套房产的投资人，他们的地产组合一般都不是在单一的一个城市，而很多普通的投资人只有一到两套投资房，而且大部分的房子都是买在自己家附近呢？会不会是因为这些成功了的投资人已经在家附近拥有了多套投资房，所以不得不向其他的省份去看呢？其实据我了解，一般情况下正好是反过来，是他们不局限于在家旁边买投资房，所以才能找到更好的机会，因此导致地产投资组合建立得比别人更快，现金流也更好。大家好，我是罗帅，带你用买家视角看澳洲房产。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跨区域投资，也就是说你住在一个地方，但是你的投资房却买到了离你家很远的地方，那很多情况可能是买在了其他的州或者领地。如果你能搞清楚这个背后的原因，并且可以去执行，你也许可以加速你的地产投资组合的建立。我之前有个朋友的同事啊，他叫 James， 在2015年的时候呢，在悉尼买了一套房子，结果过了两年，房子涨了不少，赚了些钱，他就特别的开心。于是在2017年的时候呢，又连续的在家附近购入了两套房产，希望通过房产来挣钱。但是到了2018年的时候呢，悉尼的房价就开始疲软了。那 James 买的这个房子呢，不但没有涨价，反而出现了一些下跌。而且当时买的时候呢，现金流就不是特别的好，他自己呢都是一直在用自己的现金扛着，也就是期待着呢这个房子能赶紧的涨价，然后呢把这个房子卖掉赚钱。所以呢他的资金压力其实当时是有一些大的。但是一直到2020年，也就是疫情来了之后，于是呢他就终于扛不住了，把投资房都卖掉了。那后面的事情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去想象了，那这个 James 呢得有多后悔当时在2020年的时候把房子卖掉了。其实我觉得他当时并不是真的经济上扛不住了，更多的是可能心理防线因为疫情的关系崩溃了。因为 James 是三套房子都买在了一个地方，那么涨跌呢都是一个频率，市场上涨的时候呢，那当然非常的开心，就相当于是加倍的上涨了，但是下跌的时候呢也会更加的恐怖，因为也是在加倍的下跌。所以他的三套房产的投资组合并没有让他的投资更加的平稳，反而是加剧了波动的幅度。如果当时 James 能够全面的观看澳洲的房产情况，也许不一定要把两套投资房都买在他家附近的，完全可以跨区域投资，这样可能结果会好很多。因为首先就是在澳洲啊，不同的城区会有不同的地产周期，在澳洲一共有15000多个区，那每个区呢都会有对应的一个市场周期。虽然在2017年的时候悉尼的房价已经快到顶了，但是还有很多地方的房价在那个时候才刚刚开始起步，或者保持了一个非常稳定的上涨。比如说塔斯马尼亚的房产当时就处在一个非常好的上升期，如果同一时间 James 能够把一部分的投资放在经济和房市都非常好的塔斯马尼亚或者其他的一些城市，那么他也许现金流的压力就不会像他当时那么大。而且一旦投资组合里面有几套表现非常不错的房产，那么他的整个投资的旅程的心态就会放松很多。因为大家都知道哈，在房地产市场里面呢，是不可能一直是像一条直线的这样往上涨的，肯定是会有起伏的。但是当你把所有的房子都买在一个城市，甚至买在了一个区的话，那么其实就相当于你加剧了这种起伏的波动。比如说像 James 这种情况，自住房加投资房都在不远的地方，那么一旦经历了像2018年到2019年这种低谷期，那么它的资产缩水将会加剧。虽然最终都会涨回来，但是在那个期间对它的心理压力一定是巨大的。而投资本身就是一个反人性的事情，投资成功更加需要深刻地认识到人性并且克服它。所以投资里面的大起大落是绝对不利于你长期坚持投资的。这其实就跟在减肥或者健身的人一样，虽然猛的高强度的锻炼和严格的控制饮食会让你很快的瘦下来或者练出一个比较好的身材，但是如果一旦你没有控制好，体重出现了反弹，那么你整个之前的成果可能都会白费。因为反弹的结果会严重打击你的积极性，会让你觉得你之前付出的各种牺牲和努力都是白费的，因此你更可能会坚持不下去，半途而废。而如果当你可以用一种很轻松的方式长期的形成一种健康的生活习惯和运动习惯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根本不需要花很多的努力，你就可以保持一个比较好的体重和身材。那即使在这种情况下你的体重偶尔出现一些反弹，你也不会焦虑，
因为你知道，只要你的生活习惯和运动习惯没有改变，那么你不可能出现大规模的体重反弹。所以当你通过跨地区或者跨州投资来平衡你的投资的时候，你也许就可以把投资的进程变得更加的轻松，因为你是在用不同的市场周期去互相对冲风险。这样在长期看来，你的整个投资组合依然可以达到一个很不错的投资回报，并且在短期内，因为你的房产都在不同的市场周期，因此会很少出现所有房产同时下跌的情况。这样你在投资的这个过程之中，你的心态就会很轻松，而轻松的心态是长期投资的一个必备因素。另外还有一个点是很多人在投资的时候没有提前去考虑或者关注的，那就是土地税。在澳洲目前来讲，每个州或者领地的土地税都是单独计算的，也就是说当你把所有的投资房都放在一个州的话，那么你所有投资房的土地价值就会累计计算它的土地税。我们以新州为例哈，那么在新州呢，个人投资者的土地税的收费门槛是75万多一点，所以如果当你的土地价值超过了这个数字以后，你就需要开始缴纳土地税了。比如说你买了一套投资房，这套投资房的土地价值正好是75万，那么你就不需要为它缴纳任何的土地税。但这个时候你又准备买另外一套价值差不多的投资房，如果这个时候你继续买在新州以同样的名义来买的话，那么你每年可能会需要多交好几千的土地税。但是如果你把这套投资房买到比如说昆州的话，那么你在昆州又可以重新享受60万澳币的土地税免征门槛，因此从现金流上来看，你的支出就会少掉一大块。那不光是土地税这一块啊，其实当你考虑在其他地区购买房产的时候，不是所有的城区都会像悉尼或者墨尔本这么贵的。也就是说，假设啊，你只有80万以内的预算来投资，也许在很多悉尼或者墨尔本的地方你都看不上眼，或者说有些地方你虽然能买，但是并没有太好的投资机会。但是你这个预算如果放在新州或者维州的其他的非首府城市的地区，或者放在其他的州的话，那么这个预算其实是有可能购买一个很高质量的房产的。比如说刚才提到的塔斯马尼亚，在2018年的时候，很多地方的房价才20到30万，那现在呢已经涨到了40万多。所以过去这几年他们的房价很多地方的涨幅都超过了 50% 甚至 80%。而像在昆州、南澳或者西澳，很多地方的房价也都是50万到70万左右，负担性非常的好。因此当你的钱不足够你在悉尼或者墨尔本投资的话，这并不代表你不可以投资，你完全可以跨地区开始投资，这样或许你能找到市场上一个正在上升周期的地区，因此加速你的投资进程。那最后一点呢，就是关于现金流。那我们都知道呢，房价越高的这个房产，那么它的现金流就有可能越差。因为特别高的房价呢，不代表一定会有特别好的租金，所以当你把房子全部买在你家附近的时候，也许你的每一套房子的现金流都不一定特别好。那这样的话呢，你负担个一套两套倒还好，但是房子一多或者持有的时间一久，并且这些租金并没有及时的涨上去的话，就很有可能对你的经济造成压力，或者对你的心理造成压力。因为你总会感觉你背负着一个很沉重的债务，因此你的工作也不敢停下来。我之前就和一个客户沟通过，那他呢是在医疗行业工作，自己有自己的诊所，年收入也特别特别的高，但是他已经有了至少5年没有休过假了。他说他根本不敢停下来，因为他购买的每一套房产都是价格比较高的，租金就比较差，每年呢他都需要往里面贴大量的现金来养着这些房产。所以其实跨地区投资或者跨州投资，有时候对一些人来讲其实是更好的选择，因为投资不是一天两天就能做成的事情，它是一个长期的，可能是伴随着我们一生的事情，所以这个事情一定不能是一件一直都会让你觉得很痛苦的事情，否则你一定很难坚持下去。即使你能够坚持下去，那么你这一辈子都过得非常痛苦，那又有什么意思呢？当然了，提到了跨区域投资或者跨州投资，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就是对自己居住以外的地方并不熟悉，怕踩到坑。比如说你以前可能会听说过一些新闻，某某某偏远小镇出现房价断崖式的下跌，投资者亏得血本无归。那这个事情呢，确实在澳洲的一些小镇上演过，我相信将来也有可能继续的上演。但是这确实就是我们要买房地产的时候做的尽职调查的一部分，因为买房地产并不是真正的只是买这块土地或者买这些砖头而已，你买的是对这一个地区将来发展的展望。也就是说你买的并不是一个房地产，你买的是一个城市的发展。只有当这个城市有一个持续的发展的动力的时候，你买的这个房地产才有可能在长期里面赚到钱。而当这个城市在没落的时候，你是不可能从房子里面挣到什么钱的。
这也是一个最核心的基本原则，不光是在澳洲的市场上适用，在其他任何国家和地区基本上都是适用。所以，当你跨区域投资或者跨州投资的时候，你需要问自己一个问题，就是你买的这个地区将来的发展会是怎么样？是否会有发展？还是说这个地区正在没落，将来会越来越没有前景？如果是人们都不愿意去住或者生活，那么这个地方就不值得投资。那么，当你能够回答这些问题的时候，你就对能否去这个地方投资一目了然了。也有些的人可能会担心，如果没有实地去看房，我就不敢买，因为不确定这个房子是否和我看到的广告上是一样的。而这个担心呢，是在第一次跨区域投资或者跨州投资的买家那里非常常见的一种现象，尤其是自己在一个地方住了很久，并没有去其他的地方参观或者考察过的买家。那其实近10年的这个科技的发展啊，已经让这些问题不再是问题了。因为你随时上谷歌地图就可以看到你的这套房子是否存在，你随时也可以通过一些远程的沟通软件，实时的去了解这套房子是否和广告上的一致，而卖家的中介或者卖家本身呢，也没有理由在这方面弄虚作假，因为政府的监管都是比较严格的，而且这些网络的信息都是比较公开透明的。其实更重要的是啊，就还是刚才那个点。你买的这个地区是否有一个良好的发展前景？你是否了解这个地方的供需关系，以及将来潜在的供不应求的可能性？因为如果你对这些数据不够了解的话，即使这个房子你就买在家边，你依然可能投资挣不到钱。还有些的买家可能会担心说，如果这个房子不在家旁边的话，一旦出现什么状况，不太好处理。其实我相信，大部分拥有过投资房的人都会理解，一旦这个房子是投资房的话，并且你交给了专业的人士去打理的话，其实可能这个房子你一年都见不了一面。所以其实你不必要去担心所谓的极端情况，而且很多所谓的极端情况都是可以通过专业的管理方法和保险来避免的，比如说购买房东保险。那其实如果你运用一个商业思维来看到房地产的话，那整个事情呢就会变得非常的简单。比如说你现在是一家公司的老板。当你在公司的某一个部门的业务出现了一些问题的时候，你会亲自上手去处理吗？如果你的答案是肯定的话，那么你的生意大概率是做不大的。而且有一定规模或者有一个系统流程的公司老板，一定会把这些问题和他的职业经理人团队经过一个详细的沟通，然后交给他的职业经理人去打理。而当你在投资地产的时候，你就需要有这样的一个职业经理人在你的身边，比如说一个非常优秀的出租管理经理，你只需要花很少的钱去购买他们的专业知识、经验，还有他们的时间。另外，如果我们换一个角度看的话，比如说当我们在投资一个公司的股票的时候，我们也许就是看看这个公司的财报以及这家公司的新闻。我们会不会去这家公司的现场办公地点去看呢？我们会不会和他的老板去每天见面呢？我们会不会对他们的员工每天需要做些什么都去指指点点呢？我们都不会，对吧？或者说，即使我们想也做不到，但是我们还是会买这些公司的股票。那么，如果按照很多人不敢跨区域买房的思路，那么很多公司的股票就不应该有人买了。但事实上正好相反，很多你从来没有见过的公司，甚至远在其他国家的公司，你依然会很有信心的去购买他们公司的股票。如果你可以做到这一点的话，那么对于跨地区买房这件事情上，你也应该同样可以做到，因为原则上都是一样的。所以今天总结下来啊，就是当你投资的时候，一定要认真的考虑全部的投资机会，而不是片面的考虑家附近的这几个地方，否则你就很可能错过很多优质的投资机会。澳洲市场每个地区的投资周期都可能不太一样，因此当你跨州投资的时候，你不仅可以避免很多的土地税的成本，而且还可以更早的进入市场。更重要的是，你可以利用最佳的地产周期，更快的建立你一个能够长期轻松持有的投资组合。而跨地区投资或者跨州投资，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恐怖。因为如果我们细想的话，那悉尼的人其实就会觉得悉尼是最适合投资的地方，那墨尔本的人呢，自然会觉得墨尔本是最适合投资的地方，而布里斯班人会觉得布里斯班是最适合投资的地方，那珀斯人呢，也会觉得珀斯是最适合投资的地方，等等等等。但实际上，如果我们换位思考一下，我们就知道，我们每个人认为的都是我们自己想认为的，或者我们经历过的一些东西。但是，如果我们站在一个客观的或者第三方的角度去看的话，那么澳洲的地产并不会因为我们居住的地方就会长得更好或者更差。你在或者不在这个地方居住，这个地区的前景它就在那里，不增不减。我们更需要考虑的是哪些地区或者城市将来的发展会比较好。这样我们也许就知道，其实在澳洲有很多地方都是有投资的机会的。
因为很多的城市的发展终究都会非常的不错，而因为澳洲也没有所谓的户籍制度，所以一旦一个地区出现了好的机会，或者负担性会变得更好，那么其他地方的人就会移民过去。那么现在的布里斯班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会有大量的人口从悉尼和墨尔本搬到布里斯班去工作和居住。那视频的最后呢，我还是送给你一个付费级别的报告，告诉你2022年增值潜力巨大的五个地区在哪里，以及为什么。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请帮我点赞、转发还有收藏。你有跨地区或者跨州投资的经历吗？是否有一些经验可以和大家分享呢？欢迎在评论区说出你的故事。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的视频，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以后关于澳洲房产买家的视角信息，以及关于财富话题的内容了。我是罗帅，带你用商业思维重新理解澳洲地产、职场和创业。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